这款游戏不得了啦，就是这个777捕鱼，一个都只有捕鱼的手游。核弹六鱼是什么？那我们就直接来喽。那一开始就先挑战无限的。本游戏超爽，因为它这个游戏呢可以自动战斗。哎，不能自动战斗吗？其实也没关系啊，因为其实它手动就已经很好玩了。这边你看，我们遇到，哎，它跟我们之前玩的那一款还蛮像的，我忘记那个游戏了。然后还有商城，然后它也有图鉴。这边蜻蜓鱼真的是很可爱耶，很好赚吗？我看一下，好像蛮好赚的哦。可不可以再加嘛？啊，最多只能500，好，那500，我要看我赚多少。我觉得就至少要赌到，至少要弄到赢啊，不然你的就亏掉了。就是你要弄到赢，好，非常的耐玩。这期是暴击，我们再玩一下，至少19好不好？至少19好不好？不然我这样很亏。19，19，19，停停停。